你要是有空的话，陪我开一局。不怕被我打哭吗？你是不是想追谁啊？这是你第一次国际大赛，我就不邀请你冠军了，至少亚军。哎呦，要求这么高干嘛呀？他是我从小带在身边的，当然要对他负责。This table is reserved for Lin only. Normally, no one else is allowed to play here. Just make yourselves comfortable. I will leave you to it. 林阳过去在这儿打工，教人台球，所以和老板关系比较好。在这儿，他的名字可比我的好人多了。感觉他在哪儿都待过的样子。打工狂人嘛，他在这儿呢，跟过华人巴士，教过人打台球，还干各种零工。反正呀，只要是不违法，他都干过。最不容易的是，不管每天多辛苦，他的台球从来没有断过。我这辈子呀，最佩服的就是林阳，我就服他，敢把自己往死里弄。你说他每天都练球啊？差不多吧。从小到大，除了生病发烧，没一天断过。这个是职业选手的训练强度，他又不参赛。他的事儿，以后你让他自己跟你说吧。你先练着，我回去换身衣服就打工去了。不用我接你吧？哦，不用，我刚记录了。行，走了。哎，谢谢啊。 See you later. Oh, bye. Your name is? 英国。Ing. Yeah, okay. Okay, if you need anything or if anyone gives you any trouble, just let me know, all right? Yeah, okay, thank you. Lin's friend is our friend. Okay. 好像一下子走入了他的世界，每个人都和他有点交集。好球！你不是在上课吗？下了课过来的，听说你在训练，顺路来看一眼。很意外吗？吴卫说你1-2个月才回来一次，所以才发微信感谢你的。这段时间比较闲。怎么样？这里的环境还适应吗？挺好的。他们说这是你平时用的，谢谢。要不要回去了？你应该也练了挺久了吧？我今天都是一个人在练，你要是有空的话，陪我开一局。不怕被我打哭吗？我水平还挺好的，起码是准职业选手，打不赢也不会哭吧？很多人小时候都被我打哭过，我也就是其中一员。那是不是他太弱了？他其实水平还行，只不过没我厉害而已。让不让球？对一个职业选手让球不太好。是不是强人所难了？看上去不太愿意。要不还是去吃饭吧，我忘了你刚下火车。哦，没事，我不饿。5局3胜，你要是有精力的话，9局5胜也可以。你开球。想打快球吗？还是说想稳着来？
都行吧。你们女子组今年有一个夺冠热门，就是专门打快球的。我陪你适应一下。你还熟悉女子组选手？偶尔关注。Sure to say it out, but maybe it's too much to hold it down, to look away the night sky. Hello, you never were so fond of memories. It takes forever just to find a love, to live a life under the starlight. So would you say it back? Dive in the direction of us and let the starlight out and shine. It's just you and me. There's nothing our fate can't do. So find a way to find our love. Love is shine. We might have made a few mistakes, but love is shine. The 你 only 一直压着自己打， ourselves to love 有吗？ 不用让着我，我又不是输不起。这局要是给我，绝对一杆拿下。你要是没拿下，就是放水。不早了，回去吧。刚好我也饿了。雪飘过的声音，让这个冬天动了心。你胳膊上是什么？我一个同学是学人体彩绘的，前段时间他们办展，我去了一趟，他们就给我画了一个。哇，好漂亮！下次带你去。这个能留多久啊？3、4天吧。连成情感的线，像雪一片一片积攒出我们的缘。哦，今天怎么了？一直盯着人家看。我看看冰箱里还有什么。我不想等到来年春天再怀念。你听雪飞舞的声音，给爱情刻了。我去换一身衣服。哦，好。那你觉得我穿什么最帅？运动装吧，或者卫衣。小师妹们说了，你人又高又瘦，这么穿最好看，有一种少年气。哥啊，不是说还有其他人吗？怎么就咱俩？我也不知道，怎么都没来啊？啊？今儿雪太大了，怕是回不去了。你帮我在家照顾下英果，人家刚搬过来。知道了。
都弄好了。感觉我们每次见面都是在吃饭。挺好的。吃饭有什么好的？一天要吃3顿呢。我这学期一直在赶时间，吃饭难得准时一次。要不要喝？先下点什么？要不然喝点酒吧。我去拿酒，你先下菜，挑你喜欢的下。干杯！干杯！你在这里想家吗？想。最想家里的谁啊？可能是你爷爷吧。爷爷。嗯。你是不是想追谁啊？那天无畏发朋友圈，我看到的，虽然秒删，但我也还是看到了。是的。你别难过，你人这么好，喜欢谁的话一定会有回报的。我看起来很难过的样子。祝你成功，得偿所愿。谢谢。外婆，搬新家开心吧？开心，比我们住酒店要省不少钱呢。真的？天天呐？哦，他去看歌剧了。又出去玩了？小东，他难得出国，让他多玩会儿。对啊，哥，而且我们今天刚搬新家，他高兴嘛。你可千万别骂他啊，他来这边挺乖的。我不是想骂他，我是怕他玩心太重，耽误你训练。不会的。这是你第一次国际大赛，我就不邀请你冠军了，至少亚军。哎呦，要求这么高干嘛呀？他是我从小带在身边的，当然要对他负责。你要对他负责，要让他高兴。
如果我只是想让他高兴，我就不会把他从小带在身边了。别理你哥哥啊。哎，那个合租的留学生还在吧？在呢。我要亲自的谢谢他。不用了吧，我会谢谢人家的。人家照顾你们那么久，当然要谢谢啦。去请人过来，我也想亲自道谢。把他叫过来。行。他没在，可能是出去了吧。那行吧，你好好训练，训练计划别忘了，知道吗？我知道。拜拜。我说你啊，对小果也太凶了。我对他不严厉，他不会有今天这般成绩的。对了，外婆，他们俩合租的室友，您知道叫什么吗？这不天天叫林哥林哥的，好像叫林一阳。谁？对，是叫林一阳。哎，林一阳，你今天准备拿冠亚军的哪个？冠军。你也不问问人家北城的孟小冬同不同意呀？无聊。你把江阳忘了？反正他们3个人轮流坐庄，冠亚季是没别人什么事儿喽。是啊。孟小冬，今年你想拿冠军吗？除非我弃赛。我来吧。刚我外婆给我打视频，我外婆跟我哥想感谢你们，是你帮我们租的公寓。主要是无畏出的力，跟我没什么关系。可是无畏说，这公寓一开始就是你帮他找的，所以还是得谢谢你。你有哥哥啊？哦，是我表哥小天的亲哥。但是呢，因为他从小带我打球，对我可严了，所以逢人就说我是他带大的。他这个人可凶了。他很凶吗？不过呢，他对我凶吧，也是为了我好。他训练人其实挺有一套的。怎么说？就比如说，小的时候，他为了训练我的临场心理素质，就会找最乱的球房，就是特别特别吵那种。然后呢，让我去最里边的台球桌，随便拎一个人就过来跟我打球。所以现在呢，任何临场环境对于我来说就是小菜一碟吧，就像听轻音乐一样。情绪大师，赛场上毫无情绪的赢球机器。你怎么知道？看过你几篇采访，在搜女子9球的时候。我说呢，感觉跟记者说的差不多。